成龙的相声演员，他是的张耀虎的。张耀龙。张耀龙，我还中了。哈哈哈哈哈。这种是两个方法。这个，把这个拿出来，你就非顶着吃，啊，非顶着吃，就这样吃的。这个，吃个活就要装起来，装起来就这样装。还有，把它你看这个盖子，看嘛，就把这个至少再装起，就把这个螺丝，好好装起。好把这个装起，装起。要要吃中午嘞，如果要这个母猪要出来，要把这个从头要拉到从几下菜，要肯定啊，这个哦，就是这个，这是装的这个，我这个就不要装，现在要拆个母猪来搞。这个可以拆开来了，拆开来了，拆开来了，如果要下这个中午的话，那个套进去，顶上来，套进去，把这个再弄完，再套进去，把这个螺丝上来，靠着干面，把它，要再装上去，对吧？对的，这好弄啊，这装起来就好了。装的是哪个样子？装哦，是要从顶上看，是吧？装的是。你也可以弄到那儿去了。好，多问。多问。把香葱头装上去，把香葱，这个西洋葱头，扛上去，扛到顶，扛到顶，
很快点，再把这个盖子盖上去，让它把它拆开来。哎，好，这句话。好啊。装上。上膛了。装上膛，你就来把它拉方面去。拉方面去，把那个罐子盖子，要盖那个罐子。哎，要把这盖子。介绍好以后，把手冲嘛，给大家把大家对吧？不大家就好啊，嗯，放好，放好以后就把加料器，加料器就加上去，调整好就抓上去。把牛肉倒上去。牛肉，嗯。就把它盖一盖，我那儿有，第二盖好啊，全部介绍。